大家好，我是 Enrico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北京作为中国的首都，不仅有着悠久的历史和灿烂的文化，还拥有丰富多彩的美食文化。在这座古老而现代的城市里，汇聚了各种各样的地方特色小吃，每一种都有着独特的口味和故事。今天，让我们一起踏上探寻京城美食之旅，品味那些代表着北京人生活、情趣和文化底蕴的特色小吃。从传统的烤鸭到地道的豆汁，从香喷喷的炸灌肠到细腻的炸酱面，每一口都是对北京味道的深情回味。跟随我们的脚步，探寻京城的美食之旅，感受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，让味蕾在这片古老而现代的土地上留下深深的印记。北京烤鸭。北京烤鸭是北京最具代表性的特色小吃之一，有着数百年的历史。选用肉质鲜嫩的优质鸭子，先进行腌制，再经过独特的炉烤工艺而成。烤制后的鸭皮金黄酥脆，肉质鲜嫩多汁，香气四溢。传统的吃法是将鸭肉片和薄饼一起配以葱丝、黄瓜条、甜面酱等，卷起食用，口感鲜美，令人回味无穷。炸酱面。炸酱面是北京的一道传统面食，以其浓香的炸酱和劲道的面条而闻名。面条选用高筋面粉制作，搭配上香浓的炸酱，再加上黄瓜丝、豆芽等蔬菜，味道丰富。炸酱的制作通常采用黄豆酱、甜面酱、肉末等原料，经过炒制而成，香气扑鼻。炸酱面香甜可口，是北京人喜爱的美食之一。豆汁糕。豆汁糕是一种老北京的传统小吃，以其独特的口感和鲜美的味道而受到人们的喜爱。豆汁糕选用上等黄豆为原料，经过浸泡磨制熬煮而成，糕体细腻软糯，豆香浓郁，口感醇厚，通常会配以甜汤或糖水一同食用，味道更加美味。老北京炸酱面条。老北京炸酱面条是北京的地方特色小吃之一，制作精细，味道独特。面条选用纯手工制作的细面条，口感劲道有嚼劲。炸酱选用香浓可口的炸酱，再配以新鲜的蔬菜，味道鲜美，是北京人喜爱的美食之一。扁柿。扁柿是一种传统的北方小吃，制作工艺复杂，口感鲜美。扁柿皮薄馅大，馅料丰富，有猪肉、韭菜、虾仁等多种选择。煮熟后扁柿香气扑鼻，口感鲜美，是京城人喜爱的美食之一。炸灌肠。炸灌肠是一种老北京的传统小吃，选用优质的猪肠为原料，再填入肉末等配料，炸至金黄酥脆。炸灌肠外酥里嫩，香气扑鼻，味道鲜美，是北京人常见的街头小吃。卤煮。卤煮是一道老北京的传统小吃，选用猪肠、猪耳、猪血等为原料，加入特制的卤汁烹制而成。卤煮香气扑鼻，口感鲜美，是北京人喜爱的早餐之一。豆汁。豆汁是一种老北京的传统饮品，选用上等绿豆酿制而成，口感酸甜爽口，消暑解渴。豆汁入口即化，清凉解渴，是夏日街头的必选饮品。炒肝。炒肝是一道老北京的传统小吃，选用猪肝为主料，加入豆芽、辣椒等配料炒制而成。炒肝味道鲜美，香气扑鼻，是北京人喜爱的下酒菜之一。糖火烧。糖火烧是一种老北京的传统糕点，选用优质糯米和红豆为原料，制作工艺独特。糖火烧外酥里嫩，甜而不腻，是京城人喜爱的甜点之一。以上是北京的10大特色小吃，每一种小吃都有着独特的制作工艺和口味特点，是北京的美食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，也是中国饮食文化的瑰宝。探寻京城美食之旅即将告一段落，但美食的世界永远不会停止。在这趟旅程中，我们品尝了北京10大特色小吃，领略了京城的独特魅力，从香气四溢的烤鸭到香脆可口的炸灌肠，每一种小吃都是对北京人文化传承和美食创意的完美展现。如果你也被这些美食所吸引，不妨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与我们一起继续探寻各地的特色美食。记得开启小铃铛，及时获取最新更新，与您的朋友分享这段美食之旅的精彩时刻。期待下一次与您相约，继续探索更多美食的世界。让我们一起开启下一期的美食之旅吧。